大家好，我是小妍。今天我们用这2个土豆来给大家分享一道大人孩子都特别喜欢的一道美食，一起来看看吧。土豆削干净了外皮儿，现在将它切成 1.5 厘米左右的厚片，再改刀切成竖条。切好之后放进大碗里，里面加入没过土豆条的清水，把土豆条抓洗干净，再倒入干净的清水里面，浸泡半个小时。半个小时之后就可以捞出来，倒入锅中，里面加入半勺的食盐，用铲子搅拌均匀，把土豆煮至3分钟，然后控水捞出，再放入凉水的盆里面，把土豆条迅速的冷却一下，再控水捞出，用厨房纸巾把表面的水分擦干净，再放进盆里面，里面加入2勺的土豆淀粉，用手抓拌均匀，使每一个土豆条上面都裹上淀粉。抓拌好之后，上面盖上一层保鲜膜，放入冰箱冷冻1个小时以上。时间到之后取出来，土豆条也已经定型。锅中烧油，用竹筷试一下油温，有气泡的时候就可以下入土豆条。现在用中火炸制，把土豆条炸至3分钟。炸这个一定要勤搅拌，使土豆条上下受热均匀。炸至3分钟就可以捞出。第2遍的时候，把油温升高，土豆下入锅中，用高油温炸制。这个过程也差不多有3分钟。炸至土豆条表面金黄，现在就可以捞出来啦。自己炸的真的是太香了，主要是咱们自己用的食用油是自己家的，安全、干净、卫生。再蘸上孩子们喜欢吃的番茄酱，家里的小朋友都放炸了，他们都太喜欢吃这个了。外皮儿酥脆，里面软糯，蘸上酸甜的番茄酱，咬一口真的是比买的还要好吃。如果喜欢就赶紧收藏起来吧，有时间可以试一试。今天咱们就分享到这里，我们明天见。